接下来我要介绍 ATOK AT3158 Plus 如何记忆频道与删除频道。首先呢，我们先设定好我们要记忆的频道，假设是144860，那我们按没用键进入选单，上下键选择存储信道，然后没用键进入选单，那我们上下键选择存储信道，然后它一个存储一个删除，好，选择存储信道，没用键进入选单，这时候上下键可以选择你要存的位置。假设我存在1号好了，然后没有键确定，然后 ESID 退出选单，取消，这时候就记忆进去，看到吗？现在就是在记忆模式，144860那1号，然后再按一下呢 ，CH01 现在是在信道模式，信道模式就是记忆模式。那我们再按一下频率模式，频率模式就是我们可以随意调整。像现在我想记忆第二组144280，我想记忆第二组好了。那这时候我按没用键进入选单，上下键选择存储信道，然后没用键进入选单，然后上下选择存储信道，这时候呢就可以选择你要存的位置。然后你有发现吗？刚刚1号我们存了860的地方呢，它出现一个01，前面有个 CH 的，代表已经里面有记忆的频道。那上下键的话，这边是空白的，空白的就代表还没有记忆。假设我存在3号好了，那没有键确定，那一下就选单，取消，取消。这时候我们就把144280也存进去在3号了。那记忆的好处就是可以把我们比较常用的频道呢都存在机器，然后快速切换。假设你看哦，我现在1 3 1 3，好，1号跟3号这样切换是非常快速的，或是我们也可以用数字键直接输入001，如果你记忆比较多，可以这样子的方式做切换。好，那不过呢，再算是中文界面，它的频道就没有办法设定成中文名称哦，这个大家提醒一下。然后再按一下这个 WFOM 键，它还是在信道模式哦，就是我们的记忆模式哦。那所以也是1跟3的切换，再按一下频率模式，就是可以随意调145200，就可以随意调整的部分。好，144520，所以它的切换会有一个频率，两个信道，两个信道就是记忆模式。好，那我们再按一下呢，假设这两个频道我们不要了，想把它删除，好，我们把3号删除好，在144280我们不用了，要把它删除，就没用键进入选单，上下键选择存储信道，那没用键进入选单，上下键选择信道删除，没用键确定，确定，这时候就可以选择要删除1号或3号，我们要把3号删掉，好，那没用键确定，确定，好，ESID 就选单，取消，取消。这个时候呢144860还在，另外一个3号就不见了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 ATOK AT3158 Plus 记忆频道与删除频道的方式介绍给大家，谢谢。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记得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接收到我们最新的影片哦。